每年自己家种的这个螺丝椒都吃不完，我都会冻上一些。冬天买的话比肉都要贵。很多人呢都是直接切好就冻入冰箱了。来吧，看看我是怎么冻的吧，炒出来跟鲜的都一样。全部洗净，控干水分，最好是辣椒上面没有水分。把这个瓣儿呢全部给切掉，再切成这样的小圈儿，或者喜欢吃丝切成丝。这种辣椒呢特别辣，最好是不要用手摸，放入盆中，来点食用油，少来一点就可以了，戴上手套拌匀。我的话是直接用的这种密封袋，密封效果呢特别的好，既防潮还防串味儿。每一袋呢最好是装上自己一次要吃的量。装好之后，把里面的空气呢给排掉，然后按压封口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直接放入冰箱冷冻。在吃之前呢，不需要解冻，直接取出来就是这个样子。随便用炒锅给它翻炒一下，就特别好吃。爆点葱蒜，冻辣椒直接倒入锅中，翻炒至变色。再来一个小西红柿丁，翻炒个3-2分钟，只需要一点点盐、酱油就可以了。继续翻炒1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看下跟鲜的没什么区别，不管是吃面条还是吃馒头都能多吃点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咱们就先到这儿，下期见，拜拜。